家好，今天呢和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长双下巴怎么办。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呢，很多姑娘胖了的同时很容易会长出双下巴，对此呢产生很多困扰。长出双下巴，我们可以通过减肥来减少面部的脂肪，或者呢平时使用护肤品时注意手法，要坚持向上提拉，减缓肌肤下垂的趋势，紧致肌肤，日积月累的话还可以减缓肌肤衰老的速度。大家呢可以根据自己的具体情况来尝试。